时间很快就来到了第50分钟，楚风的鱼竿轻微的晃动了一下，看着动静并不算大。小风，你那边好像又上鱼了，不过看这动静，应该又是一条小鱼了。看着的确如此，不过也没事，反正有阿刚钓上来的那尾石斑鱼，咱们这次不会输了。接着楚风开始收鱼线，不过让他感觉到惊讶的是，在这一次收线的过程中没有受到任何的阻力。咋回事？怎么一点挣扎的感觉都感受不到？难不成是钓到了什么海洋垃圾了吗？很快鱼线就被收了回来，在末端的鱼钩上面挂着一块白色、不太规则的球状物，看着面积应该有排球一般大小，颜色特别的白，有点像刚刚被粉刷过的大白墙一样。这是啥玩意儿？礁石？不对啊，就算是有海水的浮力，礁石也不应该这么轻才对。我的妈呀，小兄弟，你钓上来的这玩意儿不会是龙涎香吧？楚风回头一看，就看到刚才那位老周正站在身后，如同幽灵一般。大叔，你走路咋没声了？不知道人吓人会吓死人的呀。抱歉，小兄弟，赶紧拉上来，让我看看。我看你钓上来的这东西非常像龙涎香，若真是如此，那你这次可就发达了。这么大的一块龙涎香，就算是晾干之后，估计也有个好几斤了。现在龙涎香的价格那可是高的离谱的，顶级的龙涎香1克的价格赛过黄金好几倍。要是真的是龙涎香，这么大块，还真的是发达了。楚风也是瞬间心中一喜，很快就把那块白色的东西给拉了上来。看到那个球状物之后，阿刚也是瞬间眉头一皱，随后捂住了鼻子。哥，这玩意是什么呀？怎么闻着这么臭啊？比三叔的臭袜子还要刺鼻。龙涎香又名龙腹香，是抹香鲸腹中形成的无法消化的排泄物从嘴里吐出来。刚被吐出来的龙涎香是呈现暗灰色和黑色的颜色，但是经过岁月的沉淀，由最初的黑色和灰色会变成黑白色，最后一直变为白色，短则几十年，长则数百年。而龙涎香的颜色越白，说明在海水中和海水作用的时间越长，品质越好，香味也越发的浓郁。没错，一点都没错，就是这个味道。看着满脸兴奋的老周，阿刚则是压低的声音对楚风说道：哥，这位先生好像病得不轻。别乱说，看他的样子应该认识这块东西，说不定这玩意儿是价值连城的宝贝呢。从眼前老周那激动的表情，显然这玩意儿极有可能就是龙涎香。林冲和秦小文也是认真的看着那一坨白色的东西，眼神也是在不断的发生变化，一点点的变得兴奋了起来。小风，这是龙涎香啊，而且是品质极高的龙涎香。你小子这运气简直是太逆天了，钓鱼都能让你钓到龙涎香，兄弟你真牛。是不是龙涎香？林冲并不是很感兴趣，但是他知道有了这块龙涎香之后，这次的钓鱼比赛已经宣告结束了。几人激动的声音也是瞬间将周围人吸引过来，好几个上了年纪的中年人似乎也是一眼就认出了龙涎香，一个个眼神震惊的同时，都是变得无比的欣喜。好东西啊，极品龙涎香，这小子不是刚钓上来一尾300多斤的大眼金枪鱼吗？是啊，这就是被幸运女神光顾的感觉吗？我的乖乖，这运气好的简直违背了常理吧？这种品质的龙涎香肯定是漂浮在海面上的，怎么会在深海被钓上来呢？是啊，我也搞不懂，只能说这小子的运气实在是太好了。几个中年人也是瞬间开始议论纷纷，对于这块龙涎香的出现，所有人都是感觉到非常不可思议，钓鱼根本就不可能钓上来这种品质的龙涎香。听到众人惊讶的声音之后，楚风也是认真的看了看眼前的这块龙涎香，脸上也是露出了一抹笑意，肯定是小青把这玩意儿直接挂他鱼钩上的。很快穆小婉他们几个此刻也全部都围了过来。那是龙涎香，那难道也是那小子钓上来的？小婉，那到底是一块什么东西呀？闻着怎么这么臭？可为什么会有那么多人一直盯着看？穆小婉只是回过头看了一眼女生，并没有直接回答她的问题，因为对于不了解龙涎香的人来说，就算是告诉他们接下来还会抛出一连串的问题，所以倒不如直接不回答。小兄弟，这块龙涎香你准备出手吗？你若准备出手的话，我愿意以最高的价格进行收购。看到想要捷足先登的老邓，一旁的老周便是不乐意了，挑起了眉头。老邓啊，你这可就有点不太仗义了，我可是最先过来的，所以即便是小兄弟想要出手这块龙涎香，那肯定也是我优先入手，价格方面我肯定也比你出的更高啊。老周啊，这次你的话我可不能苟同，好东西自然是有钱者得之，所以并不是谁先看到就是谁的，而且这本来就是这位小兄弟的东西，他想卖给谁还得看他的心情。我认同，好东西自然是有钱者得之。此时其他几个中年人也是纷纷加入了喋喋不休的争吵中来，就连一旁的穆小婉也是对这块龙涎香极其的感兴趣。
小峰，这次你可真是发财了呀！看他们的样子，每个人都对这款龙涎香势在必得，这就是发财的最好时机。哈哈，说的没错。看到几个人吵得差不多之后，楚风这时候才开始打圆场。好了，各位叔叔们，大家先别吵了，听我说一句，这块龙涎香我的确有想要出手的想法，不过看大家都这么感兴趣，我也不好取舍，更不愿意得罪你们每个人。要不这样吧，反正这款龙涎香也很大，要不分成几份，你们各自来一份如何？楚风的声音落下之后，几个中年人却是纷纷摇头。一旦这块龙涎香被切开，那可就不完整了。小兄弟别这么麻烦，这块龙涎香看着的确很大，但如果每个人都要入一手的话，那可是不够分的。这样吧，就现在这种新鲜的程度，我每克250购买，你看如何？我说老周啊，你还真是好生小家子气，这可是极品龙涎香，每克250块的价格，你也好意思喊出来？小兄弟你别理他，这家伙也太小家子气了，明显就是欺负你年轻不懂行。我给你每克出价500，你把这龙涎香让给我吧。邓叔真是大气，这举手投足之间就让价格翻倍。小兄弟你别理他，这家伙也太小家子气了，明显就是欺负你年轻不懂行。我给你每克出价500，你把这龙涎香让给我吧。邓叔真是大气，这举手投足之间就让价格翻倍了。还有没有哪位叔叔出价更高的？大家也都看到了，这一块龙涎香可是极品中的极品，不管是拿来自己使用、出售，不得不说这家伙煽动人心还是有一套的。这样吧，说起来我也是收藏爱好者，对于这块龙涎香同样很感兴趣，所以我出价每克700块，算是抛砖引玉了。若是各位叔叔资金有限，那这块龙涎香可就归我所有了。一旁的老邓却是紧紧地咬了咬牙，满脸心疼地开口道：750，我出每克750的价格。750了，邓叔已经加价到750块钱了，还有没有继续加价的？机不可失，失不再来呀！各位叔叔们，这么好的机会，要是错过的话，可是会悔恨终身的。一个个都老糊涂了吗？虽然那块龙涎香的确是极品的好东西，但是每克750块的价格，这高出头了好吧？1000，我出1000。穆小婉，别在这里捣乱，我们在干正事呢。谁说我捣乱了？我是真的对这块龙涎香挺感兴趣的，成色和品质都如此上乘的龙涎香，我岂能错过？随后直接绕开了林冲，走到了楚风的面前，脸上也是浮现了一抹好看的笑容。小哥哥，这块龙涎香是你的，所以我应该跟你谈。我刚才出价是认真的，每克1000块钱。你若是同意的话，咱们现在就成交。我和林冲的恩怨跟你本来就没关系，所以你也不必为了他和钱过不去，对吧？行，你若是真想交易的话，那就按照你刚才所说的价格，每克1000块。如果在场的叔叔们不再愿意加价的话，那咱们现在就成交。说完，楚风的目光看向了周围的那些中年人，看着众人那一个个摇手叹息的模样，楚风也知道这些人不愿意加价了。行，穆小姐，看样子没有人出价比你更高，那咱们成交吧。现在就去称这块龙涎香的重量。随后在船上找来了个电子秤，最终称出来的重量是11.21千克，总计1121万。叔，这是真的吗？还是说我在做梦？刚才那块胖臭的东西，居然能卖出1100多万的天价？好像是真的。这世界可真是太疯狂了。跟楚风达成交易之后，穆小婉也是赶紧找了一个精致的箱子，把龙涎香给认认真真的保存了起来。这玩意可实在是太贵重了，毫不夸张地说，每一克都价值千金，可得小心翼翼的收藏。